大家好，我是虎妞。闲言少叙，先来看看本期的闲话热词儿。爱美，说这爱美之心人皆有之，要不这化妆品、服装店、理发店、美容院能这么火吗？接下来呀，咱来看看这几个爱美的故事。爸爸，你看什么呢？嘘，小声点，看，那只小鸟又来爸爸这里照镜子了。湖南郴州一小鸟爱照镜，每天光顾轿车反光镜。这爱美也不是人的专利呀，小动物们也有爱美的需求和权利呀。愿大家都变得越来越漂亮，越来越美。